幸亏这有个超市。慢点吧。陈一新，我都看不见你。走了，讨厌，走了。啊，拿着高鞋多累啊！以后不穿高跟鞋。只有湖，所以我小时候一直以为水面应该是特别安静的那种。等我长大来到这儿，看到海了，我才发现它是那么汹涌，那么张扬。是啊，你看那些沙滩的形状，都是大海塑成的。不过在我们家乡，我们管湖也叫海，叫青海。在青海湖旁边还有好多金色的油菜花，特别漂亮。哎，我给你唱首我们家乡的歌吧。好啊。准备好了吗？你有一个花的名字，美丽姑娘卓玛拉。你有一个花的笑容，美丽姑娘卓玛拉。你像一只自由的小鸟，歌唱在那草原上，你像一只飞舞的彩蝶。从没听到过这样的歌声，它从自然来，飞扬着自由。